我真服了，我真的服了，上面漏水了，你怎么不能告诉我一声呢？我真服了呀。还好啊，还好我们有两根火柴，哎，没事，不怕不怕，嗯，还好还好，我们用火柴用的比较省，根本不慌，根本不慌。观众朋友们，大家好，今天我们接着来玩纸人。我们上一期视频呢，在结尾，刚准备上楼探索楼梯的时候，在这个楼梯的上方是发现了一个兔子。我们刚刚要得到这个兔子的时候呢，也是受到了两个纸人的一个攻击啊。一个的话应该是我们的殷管家，另外的话一个应该就是我们的这个护院，叫王勇。我们经过一段的逃命之后，也是回到了我们这边的一个安全屋。然后我们这一期接着往后探索啊，我们还是先把这个音量给调一下啊，我们看一下，接下来要去哪里啊？现在我们手上只有的线索就是这个丫鬟房了，然后我们丫鬟房的线索就是我们这个被水浸湿的这个完整的虎头铃啊。它这边的一个解谜顺序的话就是红、绿、橙、黄、蓝、紫。这是什么东西啊？金刚诀。哦，观众朋友们，这个东西就是那个管家当时扎我们的东西啊。它怎么到我们手里来了？OK， 我们应该是获得了超级强力的武器啊。我们看一下，我们直接去那个丫鬟房看一下吧。好像有声音呢，快点走两步啊。有一点紧张，不要害怕，不要害怕。有脚步声，观众朋友们，外面能不能听得清啊？永远都近，我们赶紧来解密这边啊。什么来着？什么来着？再看一眼，再看一眼。红、绿、橙、黄、蓝、紫，红、绿、橙、黄、蓝、紫啊。没有人过来吧 ？OK， 没有人啊。我看怎么解密啊？这个用不了。不要过来呀、走远了，走远了，走远了。这个怎么用啊？这个东西能碰它吗？哦，可以。红绿橙，红绿橙黄蓝紫。开了，开了，开了，开了！我的妈！观众朋友们，这怎么有个纸人吊在上面啊？我快进去看看。脚步声越来越近了，这个能进去吗？不行！快！地图吧，这个时间段。解了密之后，刚刚我们那个文献就消失了啊。我们现在躲在柜子里，所以说声音小一点啊，不要出声。怎么办呢？这个王勇是吧？他现在一直在附近转圈圈啊。果然是护院呢，我的妈！走远了，好像走远了。好黑呀，它怎么掉在上面呀？我们快速的探索一下啊。这边是什么东西？这是一个篦子啊，篦子就是古时候的梳子。这什么？蜡烛。这个先不管它了啊，先不管它了。之前点了也没有什么用。这是什么？这是个红糖啊。这边是一个封印之法。魂魄虚妄迷途，欲结无处所归，久之化为邪祟作祟。此法器可引魂潜魄，消妄灭智，然执迷不悟，戾气凝聚之魂，须先风化方可灭之。用青竹白纸制人形，以执念之物引之，法器金明之身震之，乃封印。待化其戾气后，再凿凿
门客柳先生在前厅。哦，前厅的那个人是柳先生是吧？好的好的。你会死在这里。嗯，谁说话？如果想活，只有封印他们。我的妈，这声音也太大了吧！他说我们会死在这里，如果想活，只有封印他们。看这里没有什么探索的，可以，然后我们就走了，应该是没有了。千万不要出门就碰到王勇啊！门客柳先生在前厅，我们找一个快速去前厅的办法啊，观众朋友们。嗯，现在我们在丫鬟房前面，出门左转直走，遇到第一个门之后过去，然后到存档点，从这边到前厅啊，存档点是最安全的。什么路线来着？出门左转对吧？出门左转直走，快走快走。OK， 对面就是存档点，快进去。哦，我的妈！我怎么封印柳先生啊？我们先去找柳先生试一试啊，看看没有人啊，没有人，我们试一下。妈，我。哦，他又在这，快跑，快进屋。哦，这棋太吓人了吧！哦，一进安全屋他就消失了啊，应该是刷新他的位置了。我的妈，他刚才就在我们脸上，太恐怖了吧！试一下啊，跟他互动啊，封印，无法使用。先拿币子试一下吗？哦，可以了。W。E， 什么意思 ？S， E， 怎么封印呢？再试一下。是长摁的，观众朋友们，摁住，好扎，再来一遍 ，A。D，A，OK。府中之事，我知字不知。他说的。与我何干？他说他知字不知呢。与我何干？你天天写日记，你还知字不知？赶紧进屋！不行了，上香。啊，上香。啊。我们接下来看看要去哪里啊？现在我们的柳先生被封印了是吧，我们看看这个有没有什么东西可以看呢。柳先生现在在前厅这里，他被封印了是吧，然后我们接下来该去哪里啊？他是刚才那个谜题是怎么说的来着？以执念之物为引，法器金明之身镇之，乃封印。就是用他们的执念之物来这个封印他们，对吧？然后柳先生的这个执念之物就是那个篦子，是吗？但是我们这边为什么显示是问号呢？反正是封印了，先封印了，先给他封印了再说。我们去查房那边。王妈的执念之物是这个念珠啊，我们应该去找找念珠了。并且现在我们特别要注意一点啊，就是因为我们现在有了一个常驻的嘉宾，就是我们的这个王勇，我们也小心点。哦，这边的人头没了，观众朋友们，我们看呢。柳先生日记二，明儿这小鬼竟才躲在柜子里吓人，丁香总是护着他，每天都给他糖吃。明儿虽然顽皮，但是经常把传书斋的钥匙交给陈妈保管。哦，说明传书斋的钥匙在陈妈那里是吧？这个怎么搞啊？这个没办法，这是什么？火柴是吧？我陈妈。吓死
死了，吓死了！这是什么？现在没有钥匙了呀。嗯，这什么东西啊？可以互动。这边是系的绳子是吗？哦，可以用火柴烧，对，可以烧断它，对吧？漂亮漂亮，机真是机智如我，机智如我。火被浇灭了。啊？什么意思？我真服了，我真的服了，上面漏水了，你怎么不能告诉我一声呢？我真服了呀。还好啊，还好我们有两根火柴，哎，没事，不怕不怕，还好还好，我们用火柴用的比较省，根本不慌，根本不慌。OK OK， 是不是可以打开了？好的好的，一解锁。这是谁呀？他是鸣人是吗？可以互动。哦哦，鸣人爱吃糖，把糖给他吃，漂亮。把糖给他吃，我们就获得了一个钥匙，黄铜钥匙4。这个钥匙是开哪里的呀？妈，他什么意思呀？我的妈！哦，他能走我走不了的路，快走快走，回安全屋，观众朋友们！不行了不行了！哦，他是真是，我全天下任他游啊！我的妈！我们上墙上墙上墙！然后我们这期视频就先玩到这里啊，就先玩到这里。